我想要先把我们前面做的不好的地方先改变一下。我们看我们的资料，刚才用了速度跟乐器，这个 tempo 名称不容易懂，把它叫做乐器好了。那乐器的呈现方法，这是速度哈。我用这个我觉得不好，我把它删掉。我把这个角色删除。这个是刚才多的，也把它删除掉。好，速度部分没有问题。乐器部分我换一个方法，首先先把舞台背景的这个字把它先擦掉，我们用橡皮擦把它擦干净。再回到程式区，这是乐器的变数，拉低一点。我们增加一个新的角色，我们就挑一个乐器，就这一把大提琴好了，它是太大，把它缩小一点。好，把它放到适当的地方，这个变数放在下面。对于这个乐器而言，当绿旗一点的时候，我先回到起始值，我就把乐器的变数先设为1，就是钢琴的意思。角色如果被点到的话，我们就把乐器的数值加1。但是乐器只有21种，超过21时候就让它从头再来，超过21就回复到1。我们做一个控制。如果我这个乐器的变数超过了21，按超过了就把它回复成1。好，这个乐器部分就解决了。我这样滑鼠一点，它就一直改，改到超过21时，像现在是21，它又变回1了。好，这是我第一个要改的地方。再来，我要增加一个角色，就是停止键。老师提供的图片里面有一个 stop， 它是太大了，把它缩小一点。我要把这个 stop 放在这2个箭头的中间。当我这个 start 键按下去的时候，就停止播放音乐。所以当绿旗一点，我就先归0。这是我调整速度的。绿旗一点，我的预设速度是90。那这2个不变嘛？这2个是我按的话，速度就加10减10。那按这个先回到原来的地方。好，绿旗一点就从90开始。如果这个角色被点击的话呢，也是从90开始。那我们顺便增加一个广播。如果 stop 被点的时候，我们就给它广播停止代表说我其他的乐器如果有在播放的话，通通都停，该还原的就还原。这边把它叫做停止。好，这2个角色我改好了。